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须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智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亲生现坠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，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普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种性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。空拳指上生实解，直指惟越往施功。根净法中须捏怪，一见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矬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脱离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4世供养胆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遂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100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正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峥嵘慢尽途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惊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或将管剑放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请问立明讲师上线了吗？上线了，刚刚上线的。好，感谢慈悲。那我们这个弥勒救苦真经就麻烦您了。好 ，OK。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
云雷震开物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蓝颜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王娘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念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高立明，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咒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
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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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天人之德，感谢点传师各位前贤，不好意思，刚才断线的。谢谢，谢谢，晚安。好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你在喝茶嘞？谢谢，晚安哦。是，谢谢。网络不稳，拜拜，不好意思，拜拜，感恩哦，感恩哦，感恩经理慈悲，感恩理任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感恩刘秀江老师，晚安，感恩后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